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克里斯，越南美食带你吃。今天在二郡吃一间早午餐店，这间 WKND 是最近这几个月才开的，算是蛮火红的一间餐厅。他们是宠物友善餐厅，所以户外可以带狗进来遛。个人会比较建议晚上再来做户外。室内的话，如果你不怕吵，我强烈建议你坐在厨房的吧台旁。等餐的时候，你可以同时欣赏厨房内的备餐过程。我们点的是班尼克蛋，外加点一份香肠。他们的餐点是以芦笋为底，培根调味，培根是煎过之后再进去烤箱烤的，口感上会比较脆一点。水波蛋也是表现的在水准之内。另外一份我们点的是煎石斑鱼，主要是有2大块的鱼肉配上已经切碎的高丽菜，配菜则是腌制过后再下去烤，吃起来味道非常的丰满。石斑鱼肉衬底的酱汁非常的特别，入口之后会有一股焦糖化的香味在口中蔓延开来，切碎的高丽菜让你吃起来也比较不会有负担。这里看起来好吃的餐点实在太多了，我一定会来2访的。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，如果还喜欢的话，请记得点赞追踪我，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